配合行政院长苏贞昌接诸的向海致敬政策，体署趁着近日国内疫情趋缓，重启全国16处前瞻基础建设水域，办理学生水域活动体验系列活动。5号在高雄莲池潭水域运动中心，就有旧城国小的学生穿上救生衣，在专业教练的指导下，体验独木舟、龙舟和重型帆船的乐趣。不少学生表示，事前确实会担心可能帆船溺水，不过实际体验后觉得很刺激，很想一试再试。我以为想象原本会那个溺水啊，可是后来发现他们有说什么有那个安全措施，所以就比较不会害怕。感觉很好玩，好玩的地方不像想象中会翻船。我觉得没有想象中的晃，我以为会再更晃，然后水进的多一些。旧城国小教师郭彦昌表示，学校正好临近莲池潭水域运动中心，就近体验，学生会更愿意亲近水域。我觉得一定会有不一样的改变，因为他一开始会有些人可能会怕水，那透过上船会觉得一开始可能会觉得晃，但是会觉得说，那之后其实不会真的翻船这样子，让学生去体验过这个晃动，那会更加深他对海上的印象这样。不过亲近水域、海域的同时，防疫与防溺仍是第一优先。体育署除了要求学生必须填写健康自我身体状况检查表与家长同意书，活动承办单位安全检核事项更是首要之务。针对承办单位要办理活动的时候，不管是水域、海域，各方面的配置跟安全风险管理，都一并要做很详尽的检核，确保所有参加的人能够安全的下水，然后安全的上岸。这是我们体育署向海致敬的最高的一个目标，安全是最重要的。体育署表示，今年学生水域运动体验系列活动总经费约1400万，全国预计办理96场，截至目前为止已经办理85场，累计3000人次学生体验，明年仍将继续推动，让学生安全戏水乐在其中。中国电台记者杨日祥、张昭伦高雄采访报道。